我乃千年玲珑，此生不会再爱上任何人。我想自由自在，飞黄腾达。若非取不出你的狐心灵，我根本就用不上。我定让你知道，什么才是真正的。下去。恶霸，咱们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咱俩结成主仆关系，更有利于我们的行事。这是什么妖？宋府锦鲤，这鱼眼，还有这鱼鳃。只有妾身这盛世容颜，才能配得上他。哼，你配把锁再配个钥匙，你都配不上他。不对，我多少有点病。你的性命对于我来说，与其他任何人都不同。你用这些俗物当聘礼的话，会不会不太尊重？他会喜欢你。我盖章了，这事儿定了，一辈子的。好，我们成亲。成什么成？你不是恐婚吗？分人。